近王俊凯参加迪奥2021秋季男装发布会，红色漆皮外套搭配卡通艺术印花长裤，蓝色花朵点缀，明亮酷帅的潮流风格，品牌大使率先演绎2021秋季新装。王俊凯今天 hold 住了这一身鲜艳红色中国风，谁看了不说一声绝，炙热红色幻化冬日色彩，卡通印花跳脱现实束缚，绒花点缀奇观异彩，穿梭于都市和艺术之间，解构时尚从不设界。王俊凯身穿红色皮衣搭配卡通印花裤子出席活动，佩戴胸针增添国风气息，走秀帅气，诠释出少年感与成熟感反差的碰撞，酷飒十足。小凯在迪奥宇宙中心像一团红色的火焰熊熊燃烧，用个性诠释理念，用艺术传递格局，论颜值身段小凯就没输过，这套红色的真的难驾驭，要不绝就是灾难现场，最主要还是脸，绝了绝了绝了。喜欢就订阅呗。